高雄有休旅车驾驶日前在三民区准备回转，差一点撞到直行的骑士，当时天雨路滑，骑士也当场自摔倒地。不过呢，驾驶事后却是直接开车离开，涉嫌肇头。另外在苓雅区也有驾驶疑似没有注意到车前的状况，右前车头直接卡在另外一辆车上，险象环生。天雨路滑，一旦休旅车打方向灯向左回转，和直行机车靠得好近，其实就怕撞上，也紧急刹车。疑似路面太过湿滑，骑士连人带车摔倒在地，但休旅车驾驶头也不回，直接仰长而去。你有没有怎样啊？只见骑士自摔后坐在原地，看起来相当无助，直到其他用路人帮忙，才缓缓把机车扶起。他肇事逃逸啊？对啊。车祸就发生在25号早上7点多，高雄三民区高一前路口。所幸自摔的骑士伤势不严重，尽管双方当下没有碰撞，不过休旅车驾驶涉嫌肇逃，骑士事后也向警局报案。蔡男双脚轻微擦挫伤，无生命危险，示意酒测后无酒精反应。警方说，肇事驾驶未留在现场，最高可处9000元罚锾，而马路状况也发生在苓雅区。只见车祸现场，白色休旅车右前车头直接卡在另一辆车上，画面险象环生。地点就在正义路上。26号晚上8点多，回到肇事当下，只见休旅车准备变换车道，却不慎往另一辆车冲撞上去。初步分析事故原因为城南变换车道未注意车前状况。详细肇事原因警方还要查，只是路口状况平常，加上天气不稳定，用路人开车骑车务必得再更加小心谨慎，才能降低车祸发生频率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